Passenger for the flight 100, please go to gate 5. To begin boarding at this time, please have your passport ready. Hello, 欢迎收看 Play Go Go Go， 我是空服员珊娜，我是机长伟明，来上香。你有干嘛？你有病哦！有神快拜啊！你上集介绍的台阳跟瑞特 KY 爆喷哎、欸！对耶，我台阳讲三次都爆喷，而且今天瑞特 KY 锁上涨停板，真的太猛了！那神仙，请问一下，长荣航跟华航啊，最近高飞，我心好痒哦，现在还能入场吗？你跪拜一下，我就告诉你。那个职场霸凌的专线在哪？开玩笑的啦，听我导览吧。双十一即将来到，我相信大家的购物车里面应该已经塞满东西了吧？我告诉你，你把你最想要买的东西留言在下面，肖娜女神就会送给你哦。我没有钱了，找他。那我先找肖娜，再找机长，一举两得，哈哈哈。除了即将要到来的双十一以外，感恩节也是在11月底，圣诞节在12月底，购物旺季，而且农历年也快要到了，快要放假，快要领年终奖金了。那其实这些东西都是传统的消费旺季，但是你知道吗？最近海上运输真的是卡到爆，那还有什么方法可以把货物送出去呢？空运啊，又快。不错，元宇宙其实也可以啊。那好啦，我们讲真的啦，除了因为目前的海运缺柜状况非常严重，那些货物啊都是从海运转到空运，是，而且再加上疫情的关系，所以限缩了全球的航运运能。那包含像是疫苗啊，其实也都是用空运，因为他们有冷链的需求，所以占掉了很多的运能的情况之下，而且北美又要补库存，所以说北美线的运价又来到了历史的高档。那我们从 IATA 也就是国际航空运输协会的统计数据来看啊，近期空运的运价比海运还要贵5到7倍。过去一段时间啊，空运是比海运贵10到15倍。所以你看哦，海运原本的它的优势就是因为便宜，所以说他们可以牺牲时间。可是现在空运比起来其实没有贵多少。有些零售商啊，他们就是对于高昂的那种海运的运费不满。在于旺季的需求增温的情况之下，所以啊，有一些体积比较小的商品，那这些零售商就会选择用空运。那在欧美，它的库存需求持续的维持，而且我们刚才讲的第四季的消费旺季已经几乎是箭在弦上，所以我们预期啊，整个欧美的航线的运价都还会持续的创高。那第一个地方，我们来看一下2610的华航。华航啊，总共它的机队有83架飞机，其中客机有62架，货机有21架。那它的平均机龄大概是10年。其中21架的货机啊，它的装载运货量非常的大，而且有节油的优势。不管你是从规模啊，还是运输效率来看，它的优势都是显著优于同业的。那我们从2022年的展望来看啊，目前华航的股价净值比大概是 1.82 倍。那我们预估长期啊，有机会可以往 2.2 到 2.4 倍这个地方上下做浮动。第二个地方，我们来看一下2618的长荣航空，它目前的机队有87架，那客机有82架，货机少一点，只有5架。那它的客机平均机龄大概是在5年，相较于整个同业都是比较年轻的。就整个2022年展望来看，目前长荣它的股价净值比来到了 1.43 倍，但是我们看到了最糟糕的情况已经过去了，它的第三季财报在昨天开出来是转亏为盈，加上2022年它的市占率有可能扩大的情况之下，我们认为它的股价有机会可以往 1.8 倍到2倍的股价净值比去靠拢。虽然近期啊，整个空运的运价调涨消息传出，那我们看到股价持续创高的情况之下，那但是在22元的上方啊，还有一个很大的套牢卖压等着消化，所以我认为投资朋友你可以等待筹码清洗过后，股价有强势的突破，这个时候再介入，你的胜率会比较高。谢谢机长，那我也要来布局了。再来还有什么推荐的景点吗？再来要飞你的伤心之处，钢铁景点吗？没有错，我们今天要去海光、威智还有巨亨。你自己录应该是 OK 的啦，我先下集了。不要了，不要了，你给我回来，给我回来。不是啊，钢铁人现在都在演绿巨人，是有什么好看的啦？我告诉你，不需要太伤心，这个地方还是有希望的。来听我导览吧。那其实我们看到最近比较弱势的面板股还有航运股都出现反弹，所以我们认为钢铁股在这个地方啊，已经来到了季线、年线这个附近，所以说我们认为这个地方非常有机会出现反弹。所以今天我们第一个带大家来看一下2038的海光还有2028的威智。那海光它是南部的电炉厂，主要是生产啊、销售啊、小的、中的、大的口径钢筋。那威智也是一样，都是钢筋大厂。不过威智啊，它因为它具备了韩国、澳洲、纽西兰等地的认证，所以它可以视国际
际的报价还有需求来去调整他们的内销跟外销比重。展望整个第四季啦，随着夏季的限电结束，下雨的天数也慢慢减少，所以传统的施工旺季效应会开始浮现上来。钢筋的价格也会随着废钢的价格攀高而走强。在价量齐扬的格局之下，我认为这些钢铁厂对于旺季的成果也都是抱持乐观的看法。那再来哦，我们看一下2022的巨亨。巨亨是少数具备电炉炼钢、盘圆、线材还有螺丝生产能力的厂商。那公司主要生产基地啊，以营收来排序的话，分别是泰国厂、台湾厂、中国厂还有越南厂。那我们可以看到泰国政府啊，其实在今年1月的时候就宣布了泰国制造的规章，推动他们使用国内制造产品不得少于 60% 的政策，所以这有利于泰国巨亨钢材的销售表现。谢谢机长的到来，那再来还有什么推荐的景点吗？再来我们就去秘密星球玩耍吧。来，我们今天看到秘密星球这个地方啊，这一间公司它在今年缺料的情形我们已经看到它要逐渐的改善了，所以未来的情况只会越来越好。再加上第四季我们看到公司的两大客户都同步转强，对于公司的营收表现是有望持续增加的。另外大家要注意到，公司身为少数 100% 的营收都来自于供应商，将会持续受到资本市场的青睐而推升股价。想要知道秘密星球是什么吗？赶快加入机长的 LINE 跟 Telegram， 配 Go Go Go， 我们下次见，拜拜。